我的工作呀，我的工作我也不能说就因为懒我就放弃了呀。刚8岁女儿开了一间杂货铺。Hello，我想预约明天的那个海洋主题的，什么都可以，只要是你做的就可以。你得告诉我是书签、挂坠还是贴纸。10个书签，10个挂坠，和10张贴纸。不是，那你有生意你还能不做吗？那你这太多了吧，这太为难人了吧。这样吧，我给你1个书签，1个挂坠，2个贴纸，可以吗？可以，多少钱？刚好5块。我这个挣钱也挺不容易的，你能给我便宜点吗？不行。你看我算的对不对？你自己去看。你算的是对，我的意思是能不能给我打个折啊？那就4枚。能再打折吗？不行啊。我充卡行不行？我充卡。你不要卡吗？我不要。就是我给你多充，我充100美金放在你这儿，但是你要给我150美金的产品，行吗？你想想，你一下就有100美金了，比你这样4块5块挣要简单了。但是你要给我制作150美金的东西。1个卡啊？那你什么？我可以明天就给你啊，你先把那个东西海洋世界给我交付一下。那我明天就能做，明天中午之前。可以啊，但是你的100美金你要想好啊，你要3天内给我150美金的等值产品。一张 sticker 如果是1块的话，你要做150张。我想问一下你，那你挣了这些钱你要拿去干嘛呢？你可要100美金哦。我也不知道，我妹喜欢啥我给她啥。那你要每一天都要早早起，在那制作卡片，制作这些东西，因为你收了我100块，你要给我150块钱的东西哦。那你会不会觉得累啊？那这个就是我的工作呀，我的工作我也不能说就因为懒我就放弃了呀。可是你觉得值得吗？你和你妹妹4美金5美金就可以过一天了。等一下，先不说这个话题。那个，你想要什么动物？我要海洋生物，最友善的海洋生物，或者海上面的也行，船都可以。我很喜欢船。船那就是帆船，是因为我不会画游轮。OK， 但是我想要一个价值5美金的油画。油画？但油画它要1周你才能拿到，是因为它很不容易干，你哪怕动它一下，它就会坏掉。但是如果它干了的话，你成功拿下它的话，它可以坚持50年不坏。那我坚持我要油画，我要油画的帆船。对，一个帆船在海上，你随便你构想吧。我要一幅大的油画，我就要那个小狐狸那么大的就可以了。狐狸那么大是不是？我会愿意出20美金，但是这个油画不能是很草草了事的那种。就假如说这我的那个人，然后我涂上它，我不是要画个地球吗？然后我再画绿色，这里一点，这里一点，那里一点，这里一点，然后我再画这个海洋生物围着它转，也可以啊，但是这个要久一点，要4天。没关系，我愿意等。但是你如果这个画完之后，我如果不喜欢，你要负责帮我改画。就这里一个，这里一个，然后这里可以来个大的蓝鲸啊什么的。是因为这个画，我觉得我能拿奖。是我这次比赛我画的是蔚蓝守护者，就是我为了水去守护，然后我画的就是这个。然后这里再来一个大的，就这样，行吗 ？OK， 可以。我很期待你的画哟，那我就拭目以待喽。OK， 再见，小主人。你也下班了？对，我也下班了，和你一样下班。你来介绍一下你的产品行吗？行吧，这个是贴纸，然后它后面是已经扎了胶了，只有把胶撕掉就可以贴了。然后这个是书签，这样子露一个小眼睛，你再把它抽出来的时候，它就说我在这里 ，I am here。这个是那个名字，是因为最近的本子上面写字，然后有可能一磨它就
划掉了，所以直接在这写上你的名字，这样子别人就知道这是你的本子了。妈全包圆了。不行，不行，我就必须得包圆了。那可以。我太喜欢了。你明天再多做点行不行？店出了一个新的，但是有点贵，3美元。啊？你们怎么能随便涨价？那是因为那是新的。你不信你去看一下。我看一下。真的哎。哦，你们不是涨价，你们是多了一个品类，油画是吧？是的。这是哈提画的吗？这个？要是我。这也是你画的啊？这长猴了，3美元。啊，这是新的是吧？对。呀，正好哎，这洛杉矶世界杯。对呀。挺好的，我包圆了。不行，那你想买吗？我想买呀。那你买吗？我包圆啊。你不要包圆。就不是跟着买单。我没有现金，我只有大钞，我就有100。你做点大件儿啊，大画，走，我带你们去买那画去啊。你就先挑嘛，到时候。我要挑这海洋系列啊。你那个啊，你没有做好是吧？没有，这是你预定的，这是我们平常的那种货。哦，那我要的我放一边呗，行吗？哎，不行，你不能全部都要。真麻烦，我走了。啊，不要，可以买个画，干嘛嘛？好，那我买个画行吗？我买2幅画。好了，再见。是否2个人足够捕捉爱的尽头？闭上了眼睛，记得你的笑容，幸福的从容，将灵魂都掏空，享受1分钟的感动。是否爱上一个人，不问明天过后，山明和水秀，不必你有看头，牵着你的手，一直走到最